现在让你们看看，就是我们今天钓回来的白带鱼，其实蛮大只的，三仔四仔。好，先看看它嘴巴，哇，又是食蛇虫，哦，还会动哈，大家有看到啊？先把它挑出来，暂停，预备开始哦。好，这个白带鱼的舌头已经完全被代替了。哇塞！一只，你看白带鱼的舌头已经完全被寄生了。好，这只，它往里面跑，还踹！哦，两只，好，看一下啊，啊，食蛇虫，还在动啊。这是外星生物，好，现在看还没有。好，白带鱼的舌头，你看，可怜的舌头，干巴巴的。好，结束。